这是一条海边度假指南，你可以花费80块钱就可以享受最美的度假海景。我现在住的地方是全国县城房价最贵的城市之一，这边的房价普遍都要在2-3万左右，但是这边的租金却是低的离谱。像我住的这个海景民宿，一天的租金只需要80块钱，如果你能在这里住满超过1个月，这里的租金甚至就是1000块钱左右。但是有个前提啊，就是在旅游淡季的时候。这里呢就是海南的陵水，其实我对于陵水呢还是比较喜爱的。我比较喜爱的原因呢，是因为这边的自然环境真的超级棒。就像我现在住的这个小区啊，其实高层建筑很少，就我们最后这一排是高层建筑，剩下的前面全是别墅。这个社区很大，我特别喜欢在这个社区内遛弯，因为这个社区内的绿植很多，就导致了白天你在这个树荫下也是晒不到阳光的。走到海边，你会发现沙滩空无一人，因为这边的入住率也是低的可怕。这边的入住率普遍只有10%左右，在小区里很难见到人。我这里指的入住率是我们后面的高层建筑，而前面的别墅，我觉得可能连1%都没有。因为你走到别墅区，你就能发现10个别墅当中就有2到3个装修了，而装修的别墅却又没有人住。所以那天我走在街上打听了一下这边别墅的价格，租金一天只需要3到500块钱左右，还是很便宜的。由于游客比较少啊，所以沙滩和海水都很干净，你可以在这边玩水玩沙。总体来说，这里的天然环境没得讲，但是这里的生活条件呢，我在这住的这段时间啊，就发现社区内呢唯一的商业就是门口的这个小卖部，只能买一些简单的零食饮料，至于一些生活用品在这里并不能购买。这个时候你就要去到附近的村镇。港坡镇是离富力湾最近的一个村镇，但是去到这儿呢还是有一定的距离，大概需要在3公里左右。你有几个交通方式可以选择，第一个呢就是共享单车，这个单车价格还是蛮贵的，1个小时10块钱。如果你要打车的话，其实也能打到，从富力湾到港坡镇大概10块钱左右的车程。如果你们来的人比较多的话，我建议你们还是打车更加划算。对了，忘说了，还有就是公交车，只是这个公交车等待的时间你们可以看一下啊，非常之久。我的建议呢，你们是别等这个公交车了，因为我之前就犯过这样的傻，等公交车等了1-2个小时都没有。说到最后呢，如果你想来这个地方度假生活的话，其实有几种交通方式。第一种呢就是坐高铁，从高铁站呢打车大概10公里左右的距离就能到达这个富力湾。第二种办法呢就是自驾，我个人建议你们是自驾来到这个地方，因为这个地方如果有车的话，真的生活要方便不少。